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马六赛车位大三百公里 GP 赛公里。然后我们这个还在，这两个还在进行中。然后我这次要玩100cc 的，然后我们要用的是，然后我用的是 HD 高画质的，你可以看到我拿三颗星，随我们来吧。我切换，然后我用双截棍来玩。然后我推荐轻量型的这种方式，因为这样你的速度降低到零的时候，你就可以马上这样子。哦，爸没拿道具。然后这种车子可以开进去那什么草地，然后我的目标是前五名。哇，拿到我死了，非常好记录。HD 高画质。说的是，因为50cc 太过于简单，所以我不会做攻略，我不会做50cc 的攻略，我只会做100，然后150，还有金子50。然后小心哦，看它很快就发动，然后你可以转进来这个草坪。这样比较快。哦，我的红龟。好吧。我那么衰吗？说话，没事。我拿第一，然后弄到。
到我自己弄的假发就像那种帅。好，所以我们这就结束了吧。